所以啊，要培养咱的慈悲，要会当启发咱的智慧，就唔通沉迷伫这种的生活，伫啊享受中，或者是呢，伫迄个娱乐中啊，或者是呢，敢那顾家己的身躯的严厉吼，啊来花费真多呐。亲像这三项啦，加上了五戒呢，咱伫每个月的这个六天呢，必定要好好坚持吼、哦。那么这个不非事实啦，那就是啦，斋那持斋啦。这平常时有的人就讲啊，过午不食。佛世的时呢，出家的人就是啊，过午不食，因为爱出去吐蕃嘛。有的川路啦，离修行的所在近，每天一次出去吐蕃，回来就用真多的时间去啦。尤其是伫印度啊。印度呢是一个真热的所在，所以啊，为着生活简单，佛陀呢就制定出家众啊，每天呢就是日中一食。你透早出去开始呢，就要中道啦。但煮饭差不多煮熟这个中间，咱多去吐蕃。吐蕃回来呢，实在是就地附近的所在，赶紧紧吃哦，回来到正下修行的地方，可能拢总是过道的事，爱看伊穿落离修行的道场偌远，那较近呢，提回来修行的道场食食用吼、哦，但是呢，不管安怎就是。日中一食，这虽然是出家人，但是在家居士呢，这一个月六天呐、啊，就是爱学修行人所过的日，所以呢，这就是在戒呢，就是期待咱人人每个月中间这个六天呐、啊，普遍的居士拢会当感受。对吼，咱学佛啦，唔是干那讲吼，啊，我就是在家人，啊，我就是修五戒，安尼呢，我都有够啦。有时阵呢，你也爱去体会出家人迄种身心的清净，在家人呐，同款呢，也会当过着这种呢。清净简单修行人的生活，上少呢一个月六天，所以这叫做斋戒吼。那一旦安尼啦，慢慢接近这个轨道，一旦接近圣道啦，各位学佛呢，就是啊，有分在家出家吼，自我。偏七字啦，这都是出家人呢，恁的戒律咯吼。那恁应该戒本来底呢，拢看得到。学佛啦，袂用诶脱离鬼界，培养好咱的心，咱的身心清净啦，才有法度呢，真正脱离这个五道生死吼。才会当呢，无陷入泥沼的内底，才未去互沙啊，甲咱拔掉，才未讲吼，这个迷惑啊、痴迷啊，伫咱的心，安尼日日滴滴积愈积愈重吼。所以，请大家人爱时时多用心啊。